中好，欢迎收看东南卫视海峡午报，我是子乔。首先来看台湾方面的新闻。继日前发表所谓力抗中国说后，四号蔡英文接受华尔街日报专访，又谈及两岸关系。台媒观察，蔡英文对大陆谈话趋于强硬，强调台湾不会屈服于大陆压力。至于双十发言是否要向大陆传递新讯息，蔡英文表示，520就职演说已经是出最大善意。蔡英文重申，520的所谓承诺不变，善意也不变，但不会屈服在压力之下，也不会走到对抗的老路上去。那就蔡英文接受《华尔街日报》专访时谈到他对两岸关系的一些看法，国台办今天作出回应称，不要低估大陆13亿多民意的坚定决心。国台办发言人安峰山10月6号应询表示，大陆和台湾同属一个中国，我们维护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意志坚如磐石，坚持体现一个中国原则的92共识政治基础不可动摇，反对任何形式台独分裂活动的立场坚定不移，任何势力任何人不要低估大陆13亿多民意的坚定决心。2016年亚太经济合作经济领袖会议11月20号将在秘鲁的利马举行。台湾地区领导人办公室发言人黄崇彦5号宣布，蔡英文决定敦请宋楚瑜担任台方代表。亲民党主席宋楚瑜将携他的女儿宋振迈共同出席 APEC 会议。关于台湾方面宣布 APEC 出席人选一事，国台办发言人安峰山10月5号应询时表示，这个问题我们的立场已经说得很清楚了。即台湾方面人士出席 APEC 相关活动，应符合 APEC 有关谅解备忘录的规定。好，我们来看下一条。台湾所谓劳基法修正草案一例一修条文，昨天进入台立法机构卫环委员会审查，结果上演了一场修法大战，蓝绿双方爆发了激烈的冲突。我们来看东南卫视驻台记者发回的报道。民进党民代吴秉睿对打蓝营民代，拉扯到脸红脖子粗。民进党围住主席台，要让修法顺利完成。穿蓝衣的国民党民代想突破防线，女民代们尖叫声四起。这时候，国民党民代故意喊民进党的邱意莹背叛劳工。邱意莹背叛劳工，背叛劳工。为了确保开会顺利，民进党民代在会议室外保护卫环委员会赵伟、陈莹，场外还找来2位保镖。经过16分钟，民进党终于找到空档，陈莹马上宣告全案审查完毕，随即立即闪人。就这样，不到1分钟，一例一修相关修法完成初审。国民党难敌民进党强势过关，蓝营民代超不满，讽刺赵伟、陈莹是一分赢。议会你会议无效。初审通过的所谓劳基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将交由各党团协商，对此国民党团书记长江启臣批评，这是民进党最光荣的一天，也是劳工最黑暗的一天。民进党和蔡英文欺骗劳工、背叛劳工，且会议无效，所以未来双方估计还有得吵。我是卢强，在台北发回的报道。一例一修修正案5号在台立法机构内上演初审大战，蓝绿民代场内激烈攻防，场外台湾劳工团体集结，用悬吊砸弹的方式抗议，表达将取消劳工7天假的强烈不满。高喊口号，把人悬吊在鹰架上。5号上午，台湾数十个劳工团体聚集在台立法机构门口，举行悬命抗议活动，象征工人的休假权命悬一线，痛批蔡英文为了资方利益出卖劳工权益。如果这不是黑箱作业，这不是蛮横硬干，这不是西方走狗，什么才是啊？听闻立法机构会场内没有质询、没有表决，陈莹在1分钟内直接宣布一例一修初审通过。现场的劳工代表十分愤怒，向台立法机构大门丢鸡蛋抗议。换蛋政府，砍价解释，砍价解释。在选前呐、啊，民进党说是支持劳工，说这个7天绝对不会砍，可是今天民进党用各种方式，在1分钟之内就已经通过了要砍这7天假，明明就是把我们这个欺骗劳工、践踏我们劳工，所以我们今天来抗议蔡英文践踏劳工。
不止在台立法机构外，这批劳工还前往蔡英文住家抗议。劳工团体今天一大早就已经到蔡英文住家门口进行了抗议。他们表示，如果蔡英文听不进劳工的声音，将会采取更坚定、更激烈的方式进行抗争。东南卫视记者台北报道。台立法机构卫环委员会五号审查一例一修蓝绿爆冲突。不过，在和蓝营冲突前，民进党在台立法机构的盟友时代力量党先被民进党民代围剿。时代力量党七月曾在台立法机构临时会占领主席台，被各民进党通过一例一修。四号晚间再度爆出不满协商排挤，对此民进党民代早已不满。五号时代力量党民代在卫环委员会外排队等候登记发言，被民进党锁在门外。进入议场后，时代力量党争取与民进党坐在民代席未果，最后选择坐在一旁助理席。徐永明接受采访时遭民进党打断炮轰，让大绿小绿非常尴尬。先召集公听会，我们再来讨论实质的议题，不要限定时间。好，立法院不是橡皮图章。七月十一号王玉敏开会的时候，你们为什么不主张公听会呢？你那时候为什么不主张要公听会？民进党民代邱毅莹也在一旁批评时代力量党，你们活在云端，知不知道中小企业多惨？你们在电视上耍嘴皮子就有钱赚，你知道中小企业要赚多久吗？时代力量党民代黄国昌还质疑民进党占领主席台难看，柯建铭马上回他，那你们占领主席台就不难看，我们长得比较丑吗？好，我们来看下一条。中国国民党主席洪秀柱五号下午在新竹主持行动中常会。洪秀柱致辞时表示，来到以客家为主的新竹县，国民党虽然面临众所周知的困境，但一定会学习客家应景精神，不怕逆境再站起来。洪秀柱表示，现在国民党不论人才培养、论述能力以及组织再造，都有周延计划讨论，只差没有端出来，送工作会与中常会拍板定案。外界不知道国民党很认真。有人讲说，以前国民党家大业大，家里不愁吃穿，真的是不一样。行动中常会五号下午在新竹县议会地下一楼大礼堂举行。洪秀柱抵达会场之前，接受媒体联访被问到，国民党副主席郝龙斌提到党产已经被追讨，因此地方公职应该认养党工薪水。洪秀柱回答，都在作业，只差没有送交讨论。郝龙斌可能不了解内部很认真作业，也不清楚进度。随后洪秀柱致辞时主动提到高层不团结、基层内心乱糟糟现象。他认为团结绝对不是一言堂，一个团体民主、包容、多元本来就是正常现象，重点是如何把不同意见互相讨论，有坚定共识，找到自己方向道路，正确勇往直前，才是我们要做。洪秀柱也提到，来到新竹客家地区要学习客家人应景精神，国民党除了党产被追讨，其他包括思想改造、制度重新改变、人才持续发展培养与论述能力都要努力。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台湾媒体今天还重点关注了哪些资讯和评论。我们来连线一下本台的驻台观察员叶青林。青林，现在把时间交给你。好了，子乔，蔡英文最近啊似乎是吃了秤砣铁了心，在岛内呢对劳工的态度是180度的大转弯，变得非常的强硬。选前说民进党呢是和劳工站在一起的，当选之后当初的承诺又通通的不见了，才会让台湾的劳工那么的气愤。昨天又是围他家门口，又是向他办公室丢鸡蛋的。昨天从后门溜走也不愿意听劳工诉求的蔡英文，今天是用书面的方式回应了，冷冷的丢了一句，政策不可能让所有人满意，承担就对了。联合报今天的这张漫画呢很传神，说明了一切，选前给劳工的所有承诺，选后呢就丢给资方了。在对两岸关系的问题上呢，他也是越来越强硬啊。记在这个民进党建党30周年那封给党员的信，用所谓力抗中国的字眼，日前又接受美国媒体的专访，说不会屈服于大陆的压力，紧接着又不顾 APEC 相关备忘录，禁止宣布派宋楚瑜出席今年的 APEC 会议。我们来看看台湾媒体是怎么评论这件事、这两件事情的。中国时报的评论说，蔡英文呢就是任性。这个蔡英文要民进党呢力抗中国压力，请问他要用什么样的力量来对抗啊？用带有文青风的文稿吗？还是倔强的跟这个中共来呛声，说你说东我就聊偏要向西？
不管是蔡英文愿不愿意啊，台湾想要跨向国际，就必须和大陆建立共识或者是某种形式的默契。斗勇耍狠，冲冲冲，这招拿来自我感觉良好，或是骗骗绿营的选民还可以，真要用来跟大陆对阵啊，只能等着被打脸吧。蔡英文派宋楚瑜出任 APEC 特使，除了显示自己就是有权利这么做之外，其实没有多大意义。最高只担任过省长的宋楚瑜，一没有政治上的高度，二不具有财经专业，三也很难在那样的场合有机会和大陆国家领导人见面。蔡英文有什么理由非要派宋楚瑜不可呢？这样的任性只会让台湾的处境呢是越来越困难，路恐怕越走越窄了。另外一篇评论文章题目呢叫做不要掉入古巴化的陷阱，则是说蔡英文的言论呢让这个海内外的投资人对于民进党执政之后的两岸政策路线不放心，其结果更加恶化投资台湾的信心，加速资金、技术、人才的外流，造成台湾经济崩坏。而美国不论谁当总统啊，仍然将按照一个中国的政策推动中美关系，处理台湾问题。蔡英文如果采用联美抗中的这个所谓的这个战略呢，只是一厢情愿，充当美国的马前卒，将会让台湾与经济与安全双重的险境。旺报的分析文章蔡英文走钢索，两岸关系向下螺旋，则认为国台办昨天的回应已经明确地告诉台湾请照章办事，就是说按照 APEC 相关的规定，台湾只能派财经首长或者是企业界人士参加。那蔡英文为何明知不可为而为之呢？主要理由有两个。第一个呢是蔡英文必须向民进党内展现他所谓的这个不会屈服于北京压力的姿态啊，尤其在他执政以后呢声望直直落的这个时候，他要挽救执政的威望，不惜与大陆杠上。那么第二点呢，就是像八月像一样，这个先为这个参加ICAO， 也就是这个国际民航组织大会打预防针那个时候一样，反正当局已经宣誓要积极参与了，如果最后仍被挡在大门之外，那也是大陆的阻挠，以此来激起台湾人民的愤慨，把压力通通推向北京。在蔡英文的强硬之下呢，两岸向下螺旋已然成为现在进行式。对此，《旺报》观点就认为说，这个民粹来对抗两岸相争啊，就像是以卵击石一样。这个把蔡英文的所谓力抗中国、所谓不走对抗的老路、所谓不会屈服在压力底下这三句放在一起啊，显得有些错乱。520以来呢，两岸从相互克制到近期的相互指责，按这个发展的态势，未来打悲情牌、诉诸民粹的对抗老路，恐怕还是难以避免。但国际政治讲究的是实力原则，当年两岸实力差距大的时候，台湾要在国际上闯出自己的路尚没有办法达成，如今两岸实力差距更加悬殊了，若不先图发展而是急着搞对抗，无异于鸡蛋碰石头。好，再把时间交还给福州子乔。好的，谢谢青林。好，我们来看下一条。这用电用得好好的，竟然一下子把家电全都烧坏了。这事情就发生在宜兰苏澳的港边里，因为鲶鱼台风影响停电，而在台电抢修复电一天之后，却发生家内电器全都烧坏的故障。一查之下才发现是台电修电出了问题，让原本110伏特的电压升高到了近200伏特，才烧坏了电器。上电来拢爱交回来。拿着烧坏的电路板，居民好无奈。台风天停电，好不容易等到复电不到一天，却是家里家电悲剧的开始。上电路灯来，或者拔一个，哦，迄台电给断足电了，对不对？哎，讲讲啊，这要破皮啦，哦，咁不讲个这电线破皮哦，安尼是诶，这个天灾问题啦。每次台风来袭，说要停电抢修复电后，隔天居民却发现部分电器突然产生火花，甚至爆炸，屋内都是烧焦味，价值3万的滤水器故障，2到4万的电视、笔电也都故障，冰箱也有问题，近10户遭殃，一户损失出估将近3到5万。你吃饭你吹电吼，但是一来就叽叽那那样子顺啊，都拢害去啊。看到眼前这台电风扇，当时居民边吃饭边开着吹，没有想到这电扇突然异常加速，结果机器烧。烧坏，扇叶破损，叶片还差点四处飞散，吓得居民一身冷汗。家电拢是用摆啦嘛，啊，伊这个路灯电视2啊2嘛，啊2啊2的电走你内面入来，当然所有的这电器，哦，冰箱啦、电视，哦啊电脑，啊卡拉 OK， 哦啊拢完全拢损害去。苏澳港边里很多的电器都被烧坏掉，这原因就出现在上面的电器回路。
台电表示，线路有分成火线、地线和中性线，当时抢修没有恢复中性线的问题，导致原本110伏特的电压升高将近200伏特，导致用户民宅限定110伏特的电器发生受损情况。居民开始询问，第一线人员竟然说是天灾不能赔，让居民有苦难言。中性线断掉的话，没有进来的话，那它的电压通常会升高到大概180、190左右，以为修理好了就送电了，那会就会造成用户的这个机器烧损。那这一部分我们会承担起这个责任来。台电坦承人为疏失，现在表示诚意，愿意赔偿受损家电的修理费用，也会加强管理，避免这一次送错电的情况再次发生。东南卫视台海资讯带在微信平台开设了公众号，想要了解更多更丰富的两岸资讯，可以扫描我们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或者是微信搜索关注海峡新干线栏目官方微信公众号。也感谢玉华不锈钢对本栏目的大力支持。好，接下来是广告时间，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欢迎回到正在播出的海峡午报，我们来关注国际方面的消息。韩国庆尚北道金泉市1000多位市民当地时间的10月5号在首尔举行了集会，反对韩国政府将星洲高尔夫球场定为萨德反导系统的最终部署地。当天下午，由金泉市议员组成的反对在星洲高尔夫球场部署萨德金泉市斗争委员会组织了1000多名金泉市民来到首尔市中心举行集会。集会者首举坚决反对萨德部署，立即撤回威胁金泉市民的部署决定等条幅，批判政府不顾民意强制部署萨德，要求政府收回成命。斗争委员会在当天发表的决议文中表示，虽然部署地属于新州，但受害的却是金泉市，对国防部做出这样的决定感到痛心，要求政府撤回威胁金泉市民生存权和财产权的萨德部署决定。韩国国防部9月30号确定星洲郡星洲高尔夫球场为萨德最终部署地点。韩国众多市民团体、宗教团体举行示威活动，反对部署萨德。韩国在野党也对部署萨德提出批评。据了解，一旦在星洲高尔夫球场部署萨德系统，该反导系统的雷达将会朝向金泉市方向。金泉市民众普遍对此表达强烈不满，已多次举行反对部署萨德的烛光集会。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在当地时间的10月5号说，俄罗斯对南千岛群岛的主权不容置疑，日本应该根据二战结果形成的现实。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当天就南千岛群岛问题答记者问，表示俄罗斯在与日本签署和平条约问题上的立场是一贯而不变的，根据二战结果，南千岛群岛是俄罗斯领土，俄罗斯对其拥有的主权不容置疑，要在签署和平条约问题上取得进展，日本必须承认这一现实。扎哈罗娃说，日本还应该与俄罗斯持续发展全面的双边关系，加强两国之间的互信，并扩大互利合作，这也是两国有关和平条约问题的对话取得进展的重要前提。南千岛群岛位于俄罗斯远东勘察加半岛与日本北海道之间，群岛南部的池武、色丹、国后和泽桌四岛被俄罗斯称为南千岛群岛，日本则称之为北方四岛。二战结束以来，四岛由俄方实际控制。俄罗斯认为，日本要求归还北方四岛，即在要求重新定义二战战败结果。由于争议严重，两国至今未能缔结和平条约。尽管韩日两国在去年就慰安妇问题达成了共识，但韩国国内对日本政府缺乏诚意的批评声浪仍未减弱。对此，韩国政府最近公开表示，期待日本政府向慰安妇写信道歉。但是安倍对此表示丝毫不考虑，让韩国政府陷入到尴尬的局面。韩国外交部发言人在9月29号的记者会上表示，韩方期待日方继续向慰安妇提出能够抚平他们创伤的感性措施。对此，日本首相安倍晋三10月3号出席日本众议院预算委员会会议时表示，丝毫不考虑向韩国慰安妇受害者致信道歉。这被解读为安倍认为致信道歉不属于韩日达成的慰安妇协议内容，日本根据韩日协议向韩国慰安妇基金会汇款10亿日元，至此慰安妇问题已经得到最终的不可逆的解决。韩国外交部发言人4号在例行新闻发布会上表示，对于安倍的发言，韩国政府将保持克制，韩方尊重慰安妇共识的精神和宗旨，为恢复受害人名誉与尊严以及抚平他们的创伤，将继续和日方展开合作。据韩联社报道，安倍向慰安妇受害者致信道歉并没有列入去年12月韩日外长达成的协议，但是一些慰安妇受害者和多数韩国民众强烈反对韩日慰安妇协议，因此韩国政府期待日方采取进一步措施。好，下面我们来迅速浏览一组国际资讯。
阿富汗首都喀布尔市区当地时间10月5号发生一起自杀式爆炸袭击，造成至少6人受伤。据目击者称，爆炸发生在当地时间下午5点左右，地点位于喀布尔西南方向的达尔阿曼路附近。另据阿富汗哈马新闻社援引内政部发言人的话报道，袭击的目标是政府官员乘坐的一辆汽车。为期2天的阿富汗问题国际会议4号在比利时首都布鲁塞尔开幕。有分析人士表示，极端组织会选择在会议期间制造爆炸事件，旨在向政府和国际社会施压，表达对阿富汗政府参加此次会议的不满。叙利亚军方当地时间10月5号宣布减少在叙利亚北部城市阿勒颇的空袭行动，以改善当地人道主义状况。叙利亚军方当天发表声明说，政府军近期在阿勒颇的军事行动取得进展，重挫当地的反对派武装和极端组织。考虑到阿勒颇人道主义危机，军方决定减少空袭行动。在此期间，民众可以从武装分子控制区撤离。首届促进可持续发展平壤国际研讨会10月5号在朝鲜首都平壤举行，来自中国、美国、加拿大、印度、马来西亚等国的专家学者参加研讨会。联合国安理会当地时间10月5号通报，安理会已就下任联合国秘书长人选达成一致，倾向于葡萄牙前总理、联合国前难民事务高级专员安东尼奥·古特雷斯。安理会6号将就提名秘书长人选举行正式投票。古特雷斯今年67岁，1995年至2002年任葡萄牙总理。2005年6月至2015年12月，古特雷斯执掌联合国难民署10年，对难民署进行了机构改革。在安理会此前多轮意向性投票中，古特雷斯一直处于领先地位。东南卫视台海资讯带在微信平台开设了公众号，想要了解更多更丰富的两岸资讯，可以扫描我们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或者是微信搜索关注海峡新干线栏目官方微信公众号。好，又到了广告时间，我们休息一下，带您继续看新闻。新北市警方逮到一名郑姓嫌犯，他在台中用每个月65000元新台币的租金租下了北屯区一栋4楼透天豪宅，在里面种了200株大麻盆栽，还有半成品。警察上门搜查时也很讶异。打开门，地上铺满蓝白色塑胶垫，好几株大麻盆栽，数量惊人。嫌犯还费心用黄光照、电风扇吹，细心栽培。隔壁房间打开门，也都是大麻盆栽。警方还得叫货车才能把查获的大麻全部载回派出所。连警方也很讶异，没想到会有人把大麻养在100平大的豪宅。郑姓嫌犯呢，他就租了这一栋市值8000万的4楼透天别墅，在里面种大麻。而这个地方就位在台中的北屯区，是石溪从化区，附近豪宅林立，而且隐秘性够高。但嫌犯怎么藏也没想到，还是被警方盯上。38岁的郑姓嫌犯之前曾经当过农夫，跟朋友拿大麻种子，自己上网学怎么种，在台中北屯区每个月花65000元租下这栋透天豪宅。这个大麻成品共938公克，那还有成树43株，幼苗200多只。警方表示，嫌犯种的大麻都已经成熟，能够收成，还好警方及时查获，没有流入市面。这么大，大概两个月至3个月。嫌犯想赚钱，把专长用错地方，还是逃不过被逮命运。好，我们来看下一条。荷兰的艺术家拉尔夫·格罗恩海德多年来用在海滩上收集了垃圾进行创作，并打造出了一座海滨垃圾博物馆，一起去看一看。在荷兰斯海弗宁恩的海滩上，一些当地居民正在收集垃圾，他们的收获最终可不会进入垃圾箱，而是来到这里位于海边的这座垃圾博物馆。垃圾博物馆是荷兰艺术家拉尔夫·格罗恩海德创建的，灵感来源于他2岁的儿子在海滩上无视漂亮的贝壳，只钟情于饮料瓶盖的行为。他自此开始收集海滩垃圾，用它们创作出各式各样的艺术品，并在这座博物馆展出。Had so much stuff, found so much treasure that I walked 100 meters and I couldn't walk further. I had so much stuff, so I created this whole pirate ship thing. And on the moment that it was finished, a couple of kids started playing with it. And after a while, we cleaned it up and we put it in the bin. And from that moment on, I've been calling the trash can, I've been calling it treasure chest. And then the game really evolved.So by now we are treasure hunters, we're pirates, we're saving animals, we're heroes because of that.
拉尔夫不仅自己收集垃圾，还通过社交媒体发动当地民众加入这项集环保、户外运动、锻炼想象力以及社交等多种益处于一体的寻宝行动，可谓一举多得。好，今天节目到这儿就结束了，更多资讯您还可关注海峡新干线的官方微博以及东南卫视的官方微信。感谢收看，下期见。